谢谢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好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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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齐哥就是把自由飞翔这首歌唱成了他的一个风格。对，瞬间变成以草原为背景的武侠剧的主题曲。对对对，我也是这个感觉，打完喝酒大口吃肉，所以我唱的比较直，特别好。自由飞翔这个版本啊，我们呢是没有看好这首歌的，对，有没有大家有没有什么一曲，不被自己看好的？ 我曾经拒绝过单身情歌，好一阵子。我们现在听到的是，爱要越挫越勇，爱要肯定执着。每一个单身的人得看透，想爱就别怕伤痛。太远了，来，词是天哪，请看看我，爱人请帮帮我。啊，完全两首歌哎，完全是两首歌。我就说这个词不改。 我不进录音室，我的感情观不是这样，你不要把我扭进去唱这个东西。后来就跟写词的易家扬老师沟通了半天，然后好勉强改成我大概我能接受，所以我那时候进录音室的时候是抱着 OK 这首歌我可以接受，然后就继续就唱了。那当然我还是尽力把它做好，但是却没有想到它是。 就是我的，歌坛生涯里面却是非常重要的一首歌，代表作。还有另外一首歌，倒数开始滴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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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，原先也是要交给我唱。啊！好难想象哦。我那时候就跟公司讲说，这个我真没办法，但我认为，我就跟 Coco 可以，于是这首歌就交给我。 我有一个很幸运的，我是捡别人没有要选的，哪一首歌？是《泪海》这个歌。哦。你舍不舍得问我的泪？《泪海》这个歌当时其实是小哥，他就觉得不是很适合他，然后当时我就刚加入那个公司嘛，小哥就说那就给新人唱吧，我就很幸运的把这首歌接收了。那他们有后悔吗？ 我是没有看到他自己在那边讲，小哥成名曲也太多了。对对，小哥很大气，哎呀，很好很好，就给这个妹妹。他后来也翻唱了您的那个时候，对，如果云知道唱的也是非常好，很喜欢很喜欢。估计一直内心里想着，哎呀，那不行，我也翻他一首吧。就有些歌他有自己的一个命。对啊，我就是所以，我特别认可每一个歌有每一个歌他的命运。 命运，对，他该出现的时候，跟他适合选唱到那个对的人，对对对对对，他们也会选人的。